合肥你不一样的景点。作为安徽省的省市中心，合肥就在中心，基本上从合肥出发，不管去安徽的任何地方，它的距离都差不多远。离开安徽已经20年了，20年前的合肥在记忆里永远就是乡村那用，时间一晃而过，现在完全认不出了，一下子就变成了大城市，一点也不输给一线城市。现在安徽省的有钱人基本上都会在合肥买房子，这就是一种象征，某某人家的孩子在合肥买的房子，一时间在农村这都是最炫耀的话题。现在的合肥聚集着五湖四海的人，是一个非常有潜力的城市，但是反过来讲，作为一名打工者来说，要是你在合肥买房子定居，你都会后悔。看得出合肥现在的环境直逼一线，所有发达区域最突出的就是消费，如果你没钱，你在合肥是很难待下去的。听说身边很多人在合肥买了房子都很后悔，因为那里工厂比较少，选择圈子太小，甚至很多人在那里找不到事做。不知道作为安徽人的你有没有这样的感觉，安徽主要是以农业作为发展，种地就是很多农村人的工作，突然去到大城市，一下就不知道该干什么了。现在的合肥交通发达，高铁直通车，想去哪里就去哪里。目前合肥市正在修建地铁，要知道能修建地铁的城市中国不多，这足以证明它的实力。要说合肥的景点，我可真是一个都说不上来，我只知道好看，所以拍了。有谁能说出这些景点的名字吗？说出来就足以证明你是个老合肥人。